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妃。然后今天给大家试色的是 Hold Live 的这款新的唇釉，包装长得是这个样子，跟他们家之前的那款玻璃唇是一样的，只用的是一个管子，长得是这样。但他们家那个玻璃唇的唇釉我是非常的讨厌了，因为他们家那个味道真的是我闻着就有一点不能接受，和完了上嘴之后，我发现的味道还非常的持久。然后那款我就没有很喜欢，然后这款我拆开已经闻过了，他们这款是没有任何味道的，有一丢丢塑料味，这就是一丢丢一点点。然后他们这次这个唇釉主打的是那上嘴之后是那种比较滋润的，然后干了之后会变成那种比较丝绒的质地。这个系列一共出了8个色号，然后今天8个色号我都会给大家上嘴和上手臂试色，然后我们现在就马上开始吧。第一支色号551。然后这支豆沙色是非常好看而不挑人的豆沙色，任何人涂都会很温柔的一个颜色。552号珊瑚红，这个颜色在我嘴上就是橘红的一个颜色，个人并不是很喜欢这个颜色。553号奶茶色，这个颜色是带一点棕调的奶茶色，非常适合那种稍微需要一点沉稳气质的人。554号梅子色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一支颜色。这个颜色就是非常秋冬，有一点牛血色，带一点点紫调，冬天真的会气场全开的一个颜色。555号色秋橘色，这个系列里我最不喜欢的一支，因为它是一个饱和度非常高的荧光橘色。556号干玫瑰色，这是一个带蓝调的粉色，虽然它有一点裸粉色的感觉，但意外的在我的脸上，我觉得它还蛮温柔蛮好看的。557号色正红色，所有人都会毫不犹豫会买的一个正红色，这个红色真的是非常的正，像个红宝石一样，也非常的不挑人，很好看，非常的提气色，非常推荐这个颜色，我也很喜欢这个颜色。558号橘棕色，这个颜色是带一点点棕色的橘色，真就是一点点，然后这个颜色就是我很喜欢的南瓜土橘色，这个颜色我觉得也很好看，很推荐。以上8支颜色全部试色完了，8个颜色中有3个是我特别喜欢的，然后来推荐给大家。第一个是这个4号色，这个4号色是我一眼就相中的颜色，它是一个非常好看的梅紫色，我觉得白皮擦起来就是有一点，看是这种带红调的这种梅紫色。我觉得这个颜色特别的好看，然后也特别适合秋冬。这个颜色擦在嘴上就有一种，因为我唇色比较浅，然后擦在我嘴上就有一种牛血色的感觉，特别像 Burberry 的那支牛血色。然后我觉得这支颜色很好看，很好看，非常显白。就这种白皮妹子要涂这种稍微带一点紫调的，也显得非常的有气场，很好看。然后这个颜色是我非常推荐的一个颜色，也是这个系列中我最喜欢的一个颜色。薄薄的涂一层，它其实干得很快，然后它虽然是不成膜的质地，然后也比较防粘，就是也不防沾染，但是这个质地非常的舒服，即使你这么抿嘴，它的上唇也不会沾到下唇，它也不会就是移位，然后这个触感这个感觉真非常好，然后非常丝绒。这支颜色是7号色，7号色是一个完全不挑人的西瓜红色，这样。7号色的官方的说法，它是一个正红色，在我这里看来，我觉得它是有一点粉调的，有一点点粉的这种西瓜红色。我觉得这个颜色是完全不挑皮的，任何人都可以涂的那一种。这也是所有颜色中最不挑人的一个，就是不管你是黑肤色呀，还是白肤色呀，还是黄肤色呀，擦起来都会好看。不管你是男人呢、女人呢，还是小孩啊，你涂这个颜色都非常的好看。如果这一个系列里你不知道买什么，买红色就对了。然后它是8号色，它是一个橘棕色，它这个棕色的调不是很明显，它总体来讲就有一点土橘色、南瓜色的感觉。这样，它在我嘴上的感觉就是这样。因为我今天所有都是厚涂的，但我觉得这个颜色真的很好看，就非常特别的一个颜色。就是橘色对我来讲就没有什么好说的，南瓜色和土橘色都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色系，但是非常意外的，这次我还喜欢了一支梅子色系。
这3支颜色是我这8支中最喜欢的3个颜色，然后它的质感也非常的好，这款唇釉我非常的喜欢，然后也非常推荐大家购入。然后以上就是厚的 Live 新款的这款雾面唇釉的试色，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视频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别忘关注我的 B 站或者微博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